但是这个套件呢有一个无卡变身模式，甚至连前面这个部分都可以不用要，你在变身之前直接长按扳机的话。好的，欢迎回到 Guess 的看一期少一期的玩具评测视频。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几个月前万代发售的 PDX 版本镭射生化器啊？当时呢这款产品上面是出现了不少的毛病啊，像是音效收录错误、待机音有很明显的卡顿，甚至很多人调侃这款产品啊 PDX 把玩起来的体验还不如正常的 DX。那么万代呢也是比较少见的给这款产品开启了一个批量的售后，只要你提供购买记录，万代这边就会给你用一个修复版来进行退换货。但是这个修复版的售后件呢是需要7月份之后才能发货的，也就是说在那之前呢并没有办法玩到一个正常的修复版 PDX 玩具哈。不过还是有些玩家等不及了哈，所以今天我们来介绍内容是这个由兔子制造和3版制作的 PDX 镭射生化器的修复套件。3版的话呢，我们之前有介绍过它的开源版的危险扳机啊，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产品啊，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找这些视频来看。然后最近呢也有出这个万能的欧子硬币哈，也是一个相当有意思的产品哈，这个我们之后有机会再来介绍。这期先来看一下这个装了修复套件的镭射生化器，我手上这把呢是已经改装好了哈，在外观上面并没有什么特殊的变化，也并没有增加什么特殊的按钮。然后大家也可以看到啊，不只是用 PDX 版本，我手上这个 DX 版本也是可以进行改造的。然后因为用的直接是 DX 的膜，就没有什么对比的必要了哈。右边是 PDX 版本，开机。因为没有改喇叭，这个音质也是跟 DX 没有区别。首先正常的识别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变身待机音的断音也是修复了哈，跟 DX 版本表现就一样了。然后光效也是跟 DX 版本会有一些区别啊，这个光效看起来会更炫一点。必杀技呢？待机音没有问题。都没有问题哈。这个音效直接用的是 PDX 版本的音效啊，跟 DX 是不一样的。拔卡的时候呢，这个光效也会有一些区别会有这么样一个闪光效果。这种 PDX 是没有的哈。然后黑卡当然是可以正常识别的。然后这个必杀音和辅助音效。是把这个待机音效错误的问题给修复了哈。除了修复了 PDX 的一些毛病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些新增的玩法哈。首先第一个算是我个人觉得比较有用的一个玩法，就是无卡变身玩法。要知道这2张黑卡并没有直接进行售卖过哈，它是作为 PDX 的一个早期预购特点进行赠送的，没有直接贩卖过，所以基本只能是买一些自制卡，或者呢是直接戳里面这个识别位点哈。但是这个套件呢有一个无卡变身模式，甚至连前面这个部分都可以不用要，你在变身之前直接长按扳机的话。这个时候是可以直接正常变身的哈。变身之后开枪、必杀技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前面这个头你不管插不插，它触发的音效都是一样的哈，都是可以直接无卡变身的。想要解除变身的话，就戳一下里面这个位点随便碰一下就好了。这样就解除变身了。无卡变身模式呢，里面也是有6套音效，对应着6张卡片啊。第一次长按是进，然后继续长按的话就可以切换下一个。都是可以正常切换的正常变身都没有问题。甚
甚至啊，如果想跟腰带联动，听这个马克尔的音效，直接往腰带上面插就可以了。它会直接触发这个带基因，甚至哈，你连腰带都不需要啊，你直接摁后面的这个识别位点，照样是可以识别的。然后跟腰带联动的时候呢，也是有3个必杀。首先啊，直接摁扳机就是重力操控。可以看到这个光效还是挺炫的哈。然后进入必杀带基因之后，有2个必杀。第一个啊，短按扳机。第2个长按扳机。跟腰带联动完之后，取下镭射生化器，直接释放必杀的话，就是镭射推进器形态下的必杀。必杀带基因还是这个。然后这个时候啊，直接插回去是不会再触发变身带基因的，也跟 PDX 不一样啊。PDX 在释放完必杀之后，是一定需要扣住扳机插回去才不会触发带基因。换成这个套件之后呢，就不用摁着扳机了哈，直接往里面插，也是不会触发变身带基因的。那么以上呢，直接开机的这个通常模式我们就介绍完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它关机，按住扳机的同时开机，就是台词 BGM 模式。这个模式下的大体玩法呢，也跟 PDX 是差不多的。PDX 有的台词呢，这个模式都是有收录的，而且呢，还有新追加一些台词哈。就像这样子收录一些 PDX 没有的台词。在这个模式下呢，是不能进行无卡变身操作的，是一定需要刷卡的。玩法都没有什么区别，然后还多了一个新的，就是 BGM 玩法。触发 BGM 方法呢，就是拉动后面的拉杆。听到这一声之后呢，也不要松开这个时候再去摁扳机。这样子就可以播放 BGM。这个时候你进行其他操作都是没有问题的哈，这 BGM 不会停。要关闭的话再次把它拉动，听到这声之后再摁一下扳机就会自己停住了。这个 BGM 是 PDX 没有的玩法哈，当然有了 BGM 的话呢 ，BGM Standby 功能也一定是有了。首先我们先正常选择 BGM， 先选一个自己想播放的 BGM 哈，比如说我想在变身的时候播放这首 BGM 那么你在选择了这个 BGM 之后呢，还是这个拉杆不要松，长按这个扳机。它响起这个绿光之后就可以松手了。这个时候你再进行变身操作的话，
好，大概就是这么样一个改装套件哈，修复了 PBX 的通病，以及新增了一些玩法哈，整体玩起来还是比较开心的。喜欢的话呢，不要忘记3连击关注，我是 Gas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。然后视频最后呢，还有一个模式并没有给大家介绍哈，这个模式呢好像大货里面并不会有哈，但是姑且是做了这么样一个模式，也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玩法。如果想要的话呢，可以去问一下三板，看一下可不可以实装。就是首先在变身之后，我们拉动拉杆不放的话，就可以进入这个特殊模式。同样是必杀带基因，但是这个时候我们触发必杀的话，那他在响起必杀之后呢，就会响起角色的这个台词。那这个台词呢有2种类型，一个是胜利台词，一个是战败台词。刚才我们触发呢就是胜利台词，触发胜利台词之后啊，还是可以进行正常游玩的，你还是可以正常的放必杀。你每次放必杀的话，它都会进行一个胜利或者战败的判定。只要是胜利的话，你就可以继续放必杀；但是一旦你战败了，就没有办法进行其他操作了。我们可以试一下。这也是胜利台词哈。这样子呢就是一个战败台词，可以听到他这连必杀都没有放完呢，放到一半就被打败了。战败之后啊，你进行任何操作啊，它都是没有反应的，你需要啊把这个卡片拔下来，重新触发一次位点，切换其他角色的话呢，放完必杀之后的台词也会进行变化。如果你不想玩的话呢，你就再次长按它。想起贝洛巴的这么一句台词之后，就是变回正常的变身模式了。大概就是这么样一个有点类似俄罗斯轮盘的玩法哈。